上了一个男朋友，说他有爱心，人品好，还有点小幽默。我寻思这个人要行的话，我就考虑考虑，到时候给他托我们家庭群里，让我的家人一起帮我看看。哎，有点紧张呢。大米姐，大米姐。哎，你好。哎，你好，你是？啊，我是大米，让我在这等人的。你是？是大米姐今天说介绍一个人给我认识。人美心善。哎呀，你好你好你好，快请坐请坐。哎，真没想到你竟然来得这么早哈。啊，对对对，我在这儿等着，表示有诚心嘛。嗯，哎呀，还麻烦你亲自跑一趟。亲自？这事儿我不来也不合适啊。哦，对对对对对，必须亲自过目，然后审核通过才行。哎，好，我姓郭。啊，姓郭。我叫郭子。我叫陈佳楠。佳楠，这名字好听。哎，你别说呀，刚才我还有点紧张，现在这么一唠嗑，我觉得是吧，一下就不紧张了。我也觉得见你还挺亲切的。是吧？我刚刚一看到你，我就有一种预感，这事儿能成。好啊好啊。哎，对了，郭哥，你今年多大呀？你猜。我猜不出来。你好好猜。现在人的年龄都没法看。五十了。五十了。郭哥，我觉得吧，这个年龄啊，稍微有那么一点儿大。佳楠呐，佳楠，这我就要说你两句。我跟你说，我讲奉献，讲爱心，我什么都行啊。你得深入的了解了解我。我跟你说，年轻人能办到的事儿，我都能行。我每年我都献血。啊？这是前年的。去年的，今年的呀，太有爱心了，真好。给你留着吧。你这是你的。哦，好。爱心是一方面，人品更重要。对，你算是说到点儿上了。我人品特别好，不光我人品好，我爸妈人品就好。不光我爸妈人品好，我爷爷奶奶人品就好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我们遗传随根儿，就是我祖上我太奶奶吧。我不用说那么远了，咱们就说说现在。你自己，咱就说伺候老人吧。伺候老人我一绝呀。我跟你说，我不光给他们洗澡，打扫卫生，拖地。你知道老人最重要的是什么吗？每天量血压。吸氧。吸氧以后，他这个心肺功能他就增强，你明白吧？明白了。你真是好人。行了，都这么有诚意了，反正我觉得挺好。哎呀，太好了。哎呀，我这酒席没白定啊。都定酒席了啊？是不是有点太着急了？还不着急，我都这么大岁数了，我要再不着急，我吸氧，我量血压该是我了。你真有幽默感、啊、我那意思吧是这样，虽然我觉得挺好，但是呢，我想把你拉到我的家庭群里面，让我的家人也看一看。家人？哦，对，大家庭嘛。对呀、啊，是是是。你这样，我呀先给他们打个电话。好，我先说一下你的这个情况。行。好嘞。啊。大姐呀，就这衣服哈，我都给你收拾出来，完事我就给你放这儿了啊。你倒是帮我献一下爱心。哎，喂，小雨，啊，打电话呢。谁呀？群主，志愿者群，我要加入，现在已经通过了，现在在问家人呢。哦，就我大姐的那个志愿者群啊，进去老费劲了。是，我都考核通过了啊，现在就差问家人，家人同意我就行了。家人还没同意，那说明你还没合格啊。那怎么办？那怎么办？我就帮你说什么。不行，咱俩是实在亲戚，你这样一去，这不假公济私吗？那从现在开始我不认识你不就完了吗？啊，你谁呀？我不认识你。好了，拜拜。
你好，哎，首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二米粒儿，小名二驴子，大米粒儿的妹妹。你可以到小区去打听打听我，我这个人从来不撒谎。二米粒儿，二米粒儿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哎呀，你就是啊，老听大米粒儿说起。我知道你今天来是干什么的。其实我小姨夫这个人吧，你小姨夫？什么小姨夫？哎，小衣服啊，小衣服，小衣服，小，好看，这哪儿买的呀？太原街买的。对对对，我也是夸我。啊，对对对，什么意思？啊，对啊，郭子这个人呢，哦，特别特别的好。哎呀，善良，有爱心，有责任心。你知道为什么这样吗？嗯，因为他爸妈就这样，随便。错过了。郭子这个人呢，血特别多。哎呀，没事就献血呀。哎呀，还那献。都看过了，还给老人做爱心餐，哎，说过了，量血压，说过了，洗澡，说过了，你都说过了，我就不说了。总之一句话，郭子是个好人，哎，我们都亲切地称呼他好人郭子。我已经感受到了，是吧？那太好了，那你俩聊吧。真没想到你这么好。哎呦，电话打得怎么样？我的家人特别欢迎你进群。哎呦我的妈呀，真的啊，成功了。哎呦，谢谢谢谢谢谢二米粒，谢谢谢谢，多亏了你那番话呀，要不然早成功了。啥意思啊？这人，我献爱心去了。谢谢我。那我现在托你进群。好的，我太激动了。我来扫你。嗯，好嘞。哎呀，哎，好。郭子进群了。哎呀，这都是家人呢，爸妈、爷爷奶奶、二舅妈、三姨、四舅，这都是代号啊。啊，不是代号，都是真人儿。爱心大家庭啊，好好好，那我得说两句。嗯，亲爱的家人们，你们好，我郭子加入到你们这个大家庭当中，是万分荣幸。将来我有什么做的不周的地方，希望你们多多指点。给他临时当会儿爸爸吗？有这么难吗？不是小米粒，我不是不帮陈家奶，你说我当他爸爸，我心里受不了。也就是让你临时帮个忙，你有什么受不了的呀？爸。哎呀。爸爸。哎呀哎呀。Daddy。哎呀，哎呀，家奶奶，你别喊了，我心脏受不了。哎。大姐夫一声叹息，这事儿成了。我这要命的同情心呢，家奶，我不是不帮你，你说人家小伙子喜欢你，这不是个好事吗？为什么不同意呀？大姐夫，我现在创业刚起步，我想把全部的精力都放在创业上。那你就告诉那个小伙子，你说你现在不想谈恋爱，不就完了吗？我说了，他还追我。你跟他说，你说你已经有意中人了，不就完了吗？我说了，他还追我。你们公司是不是跟他借钱了？我们公司效益可好了，他借什么钱呀？哎，对了，大姐夫，那男孩还说了，只有一种情况下可以让我放弃追求你，那就是我跟你那个意中人同时站在你爸爸面前，如果你爸还是看不上我，那我就退出。那不简单吗？你这样，你带着他呀回大连，让你爸爸看看不就完了吗？我哪有那时间呀？再说了，万一我爸真相中他了，我怎么整？那万一我这个爸爸相中了，你怎么整？你就不能把我俩往一块儿整？对，就不能往成了整。行，就算我临时当他爸爸，那谁临时当他那个意中人呢？你的经理田笨笨。田经理当意中人？啊，我是副经理，他是经理，还管我叫爸爸，你那玩意儿你可以。田经理答应吗？必须答应啊，就我这魅力他能抵挡得住啊？你还别说，家长啊，小米粒给你选的这个真行。田经理好啊，那个头1.86米，浓眉大眼的，那往那一站
仪表堂堂啊。哎呀，那太好了，赶紧把田问问给叫来，让他提前适应一下人物关系。对对对对对，你把田经理叫来，让他喊我两声爸爸，这样我们好互相适应一下。啊，喂，什么？你已经到小区大门口了？不是，你怎么来这么快呀？行了，一会儿家里见吧。大姐夫，哎，追我的那个男孩已经到了。哦，小米粒，让田笨笨赶紧来。哎，对，大姐夫，哎，你现在回家，咱爸那衣服已经给你准备好了。你回去，好好，走。江奶奶，你爸什么特点呢？我爸说话比较直。那万一我要是没话怎么办呢？没话你就让他回去吧，别在这待着。哦，行，我明白了，那我懂了。田笨笨，你现在立刻马上到我家来。那个迦南的那个追求者已经到了。什么？你在总公司来不了？那我不都跟你说好了吗？你这会儿让我上哪儿找人去啊？小米粒，一边去。好嘞。你回来？压根儿就没动。小俏，你帮个忙呗。说。你一会儿能不能临时当一下迦南的意中人？帮不了，我的心里只有你，没有他。王小俏，啊，今天这个忙你要是不帮，你从你以后再也别想见着我了。帮帮。为了你，你让我跟迦南结婚都行。去边去吧，你想得美。跟你说啊，你现在就得回家，赶紧换套衣服，好好捯饬一下。咋回事啊？他那个追求者马上就到了，一会儿呢，大姐夫给他临时当爸爸，你呢，临时给他当意中人，知道吗？都是临时的啊。哎呀，别问了，时间都来不及了，等会儿还给你什么？快点换呀！哎，急死我。楠楠，楠楠在家吗？楠楠，别老楠楠楠楠的，叫我陈佳楠。楠楠，我这不都叫顺口了吗？咱爸呢？别咱爸咱爸的，叫叔叔。贵了，可不咋的，法国的。俺家小狗，一直都用这个牌的。啥意思啊？说我是狗呢呗？不是，你没听出来我这是在夸你吗？一般人我能拿他跟俺们家乐乐比吗？这是哪儿找的什么孩子呀？这么不会说话呢？媳妇儿，你千万别生气，你生气的时候你就想想他爸爸，他爸爸可是大老板，将来咱旅游还得去人家家当沙发客呢，住人家家的大别墅，吃人家的大黑。我先给你买个大枕头，你先做一场春秋大梦吧。这孩子，你说说，怎么还一惊一乍的呢？咋的了？这啊咋的了？你这是没有事儿，咱俩唠咱俩的。哎，小孩就这样。啥玩意儿？妈呀，手机怎么没电了？哎，这是我的，还没充完。行，充吧，拿着充。这手机你回咱卧室去充去。凭什么？这是我家。我知道是你是人家不是客人嘛，对不对？咱家怎么什么都没有啊？咱俩怎么还不给我做饭啊？我都饿了。你那沙发客协议里边也没有我给你做饭这一条啊，不做。什么意思？坐，马上坐啊！哎，你给他对付一口不就完了吗？我做那玩意儿你都不爱吃，我能给他对付得了吗？这从哪儿找的姑奶奶来呀？你签的协议咋签？是把我卖给他了？人家来了，你就热情一点呗。咱俩在那儿磨叽什么呢？稍微开一点儿。哎呦我的天，那儿看见了吗？那儿有方便面，对，自己泡，爱吃不吃。千秋凤。我不管你怎么装，咱俩不都说好了吗？啊，互相管吃管住最高水平，你就给我吃这个呀？小姐，这就是我们家最高水平了。我们俩真的不会做饭，我们俩不做饭。那我知道。好，我现在就要逮饭，我要逮饭，要逮饭，要逮饭！哎呀，别嚎了，你协议里边可没有在我家嚎这一出啊！对对对，我告诉你，再喊的话，我给你扔出去，信不信？你敢动我一下，你试试？你那些破玩意儿我都给你复原出去。大姐夫赶紧救命啊，赶紧救救我。这怎么回事啊？你谁呀？你是猴子派来的救兵啊？谁呀？前日班的姑奶奶。哎呀，
顺风啊，哎，你姑奶奶来，你咋不说呢？家里来老钱了，过来过来。顺风啊，哎，你姑奶奶挺年轻啊。哎，什么老姑奶奶？到咱们家来住的沙发客。哦，是沙发客呀，欢迎欢迎啊。先言解释，你大姐叫什么名字？范牡丹。牡丹。百花丛中最鲜艳，那漂亮！哎呦我的天，大姐，你这包皮太厚了，我压根就没想套啊！这里边还有歌呢，哎、咋的？我心里边浪漫一下不行啊？不行！来第二个问题了 啊！第二个问题来了，第二个问题是你最烦的人是谁？这我得说你两句啊！你好赖你也是咱们物业的副经理啊！全小区谁不知道你最烦的一个是黄小黄，一个是金大哥，但人家毕竟是你的业主啊，你烦人家你也不能设在这个密码里啊，对不对？不像话。黄小黄，走。答案错误。不是。金大美，走。答案错误。也不是。你最烦的人是谁呀？不会吧？钱顺风。好，第三个问题。哎，第二个问题还没答呢。答对了，答对了，他最烦的人就是我。赵刚子，你等着，我早晚有一天，我挖个大坑，我把你埋了，我。我下回不这么说了，行不？你可真行，你。别生气，别生气，别生气。怎么这么烦我呢？行行行，来，第三个问题啊，你人生最大的愿望是什么？这你记着吧，这我记，这不能忘。那赶紧说，啊，呀，别说了吧。这咋？你咋还不能说呢？一共三个问题，这个问题你答对了，这密码就出来了。呀，你这别说了。哎呦我的天，这咋的？有事儿啊？赶紧说。私房钱早日突破100。哎呦我的天哪！真行啊你！哎呦，你这个目标定的可太高了，你是500吧？大姐夫，你真行，早日突破100，走。哎，还真是你！哎，我采访一下，你这个人生终极目标实现了没有？现在已经突破80了。哎呀！别闹，别闹，别闹了！别出来，出来！哎，出来了！1314KDX。哎呀！就是他啊！哎呀，你说我怎么这么对？1314KDX。哎呀，刚子啊，那个数字是啥意思？意思？你看，你看，你还是不是给我装呢？1314，那不代表我大姐夫爱你一生一世吗？啊，这么回事啊？哎，那个字母 KDX 是啥意思？那我不知道。这太简单了，大姐夫爱你一生一世。对 ，KDX 是你名字。哎，不对。不对呀，第一个字母是 K 呀，啊，那应该姓柯，要么姓坎，你看坎乐了，要么姓坑，去边去，你看这个姓坑的女的是谁？别提这事儿，让我看见的。